衡阳市12345热线，正启通业务请按1，综合业务请按2，社保业务请按3，重听请按星号键。您好，2001为您服务。哎，你好，那个衡阳那个市长热线对吧？哎，我是一个普通的中国老百姓，那个也是海汇国际的一个投资人。我现在有些问题，我想问问你们哈，因为现在我也没有其他途径去打你们那个电话了解这个。第一个，我想问一下哈，你们手中就是说，对外一直宣称什么传销不传销呢？那啥是传销啊？传销的性质是什么？传销的这个法律法规依据，这些书籍这些法律我都反复的看过，认真的研究过。我相信你们这公检法这些有公信力的部门，到底是读过还是没读过，或者是读过，他为自己的一己私利，不把这个中国的法律放在这个他们的心里为所欲为。那么意思就是说，中国的法律在你们的心里面不起作用，好像你们的公检法有了这层权利之后，要闹独立还是要独立成为一个衡阳国，还是啥个意思啊？这是第一个啊，麻烦你帮我记一下。第二个，你们那个就是说今年的中秋节前后，因为我们在维权了之后，你们这个传销也判不了啊，依据不足，法律没有明确规定我们都不是传销，那么你们怎么拍大腿？你们那些竞争的说的是什么诈骗？我想问是谁在诈骗呢？你们就是说啊，衡阳那些公安用钓鱼执法把海汇国际的财务骗到你们2年多了，任何手续都没有，档案还有也没有，判决书也没有。当然我活生生的一个人被你们骗过来，我想问他2年多，他本来就是个很严重的一个糖尿病病人嘛，需要长期打胰岛素。我想问问这个人是死了还是活着？死了，你把尸体抬给我们看一看呢？你们这搞的这什么玩意儿？这搞得像幽灵鬼似的，哪有这个是法治国家，哪有这个道理啊？这个是第二一个。你们就是第三一个，就是说你们冻结了海汇国际这么多海外的资金啊，你们冻结了这么久，拖了这老百姓这么久，造成这个公司无法正常的运营。目前这个公司状态是正常的，在运营，就是说没办法给这些投资的老百姓出金。那么意思就是说，从某一种实质性的讲，就是你们衡阳公安利用你们手中的权利，阻碍了公司出金给老百姓。那谁是诈骗？我想问一下，那按照逻辑上、事实上的依据上来讲，那不是衡阳公检法就是诈骗犯？你说对还是不对？有在听吗？在听的。这是第三点。还有一个就是说，这个海汇国际是由上海市政府、杭州市政府、深圳市政府博览会政府引进的一个合理合规、金融牌照、反洗钱牌照、金融监管牌照证照齐全的一个金融公司，而且是严格的，就是说迎合了国家金融创新的体制，服务于老百姓。那么我们也问过这些主办方，而且我相信上海、杭州这些国内就是说一流的城市啊，就是一国际接轨的城市，不会比衡阳你们那个城市的水平认知低，对吧？我也反复去问过他们的组委会，问过他们的市政府啊，就是说经过我们的程序严格审核的机制下，所有的证照齐全，这些和国内的什么工商银行啊、这国家银行、平安银行啊同台展出的公司是100%真实合理的。那么你们给我说，你们那衡阳的进展，所谓的什么刘处长当口就说上海那个地儿不正规，金融博览会都是民间组织，老百姓都是倡议，他是主观臆想还是在放屁呀？你觉得对还是不对？这是下一点，我还要说一下，就是国家目前来说，就是外汇开放的交易是不允许对个人投资理财做交易的。那么我们的公司的主体是在国外，
注册地是在一个离岸国家塞舌尔，总部在马来西亚吉隆坡。那么就是说，我们这些投资行为，不管是在依照国际商业法还是国内的法律法规，那么都是100%合规的企业，何来的你们说的传销一说、违法一说、诈骗一说，简直是胡说八道，你说对了吗？好，下面还有一点就是说，你们那些竞争的公安、警察，我感觉有辱侮辱这个词语，我感觉他妈是些许混蛋狗似的。你们在就是说，天天跟人家说拿着督办，我想看一下督办是啥样子啊？公安部督办的，你给我一个文件看一看啊？没有。那么你就说我自己去了解，北京那边去了解，就是你们衡阳那帮兔崽给北京报的是涉嫌虚拟货币，那么他们写立案916专2011年9月16号专案组，理由是这些老百姓都是坏蛋，都是搞传销好搞啊，搞一个3代都是黑户，都上黑名单，对吧？一搞全部财产都没收，全部成他们兜里的东西。那么这帮狗东西连他亲妈都骗，这国家他都敢骗，这啥性质啊？他们不怕死吗？对吧？你们就是说你们那些公安在就是没有任何手续的情况下，到处跨省去，把当地的警察都不放在眼里，把当地的警察支开，半夜3更的下个回马枪，还是把老百姓抄家给弄死了，把所有的钱收了。4件套这是床上用品嘛，没用过的不放过，那小孩的红包也不放过，是吧？连剖腹产也不放过，怎么这么残忍呢？这些抄家还不算，把人家的房子，你们公安自己把人家的房子都找一个下家，把钱卖了揣到自己的兜里面，给人家写个收据1万2万，这是啥性质啊？日本731还是说你们这个东西衡阳国真的要上天了？这不得了啊！你们是发疯是掠夺吗？这南京大屠杀吗？我想在建国这么久了，我从来说没看见过这么恐怖的事，而且是衡阳公安干的事情，真的是很离谱。你们是离谱到全国离谱到全世界海外吗？太丢人了。好，还有一点就是说，你们那些衡阳那些公安，一有老百姓到你们湖南省的境地，长沙、衡阳，你们那些便衣、那些交警、那些公安、那些特警，谁给他们这么大的权利，调动这么多的人？服务区那个像那个泼孩耍泼一样的，交警先把人家拦下来之后呢，反正一个没有原因就不让人家走，不让人家到衡阳的境地去。好，拖着搞来几个什么特警民警，把人家拦着，车前面拿个凳子坐着，个民警坐着，后面拿个屁股也坐着，这啥意思啊？有执照的土匪就拦着人家呀。人家到衡阳的境地就是什么，直接把人家抬上特警车，黑压压的进去，就是什么穿上那个马甲，穿上那个拖鞋，戴上那个手表，坐着铁板凳，审讯审个毛线审个屁呀！什么意思啊？你镇压别人吗？太可怕了！你们这个掠夺也不能这样子。好，最后一点就是说，你们那个12月1号发的个狗屁公告，你们之前不是有某种渠道承诺11月必须结案，给北京那边说的是必须结案，给老百姓承诺的是必须结案。你们发个这个狗屁公告，你啥意思啊？就是证明你们很无能，搞了2年多还在侦办中。侦办个屁啊！侦办东西，你把老百姓全部都侦办死了，把北京你们那个祖国妈妈都骗够了，你们要整死多少人呢？哪有这个道理的？知错就改，你们从916开始就一直在犯错，一直在干嘛？给你们时间改，你们吃进去的这么多钱到哪里去了？给大家一个明示啊！你们的什么戴警官、刘处长、
刘佩卿警官这些乱七八糟的这些警官，这些罚没的这些钱，没收的这些钱进了兜里面，存在哪个银行啊？没收这些包啊，这 LV 啊，送在哪个小三小四啦？你们呢之前的那个胡姓领导人啊，是去买官了，买到上面官去了，花了多少个亿啊？咋不公示一下呢？对吧？你送给那个上面哪个领导哪个保护伞那里去？送了多少钱，贿赂多少钱？你给老百姓说一下呗。你说没有，我捐给希望工程呢。你希望工程你要给我们一个说明嘛？你的钱财是从哪里来的？你出到哪里去了？你总得给我们一个明细吧？你说对还是不对呢？喂，有在听吗？有在听的，先生。我现在的所处的地是在我们的天主教堂，我说的每一句话对着主发誓，每一句话有理有据，有法可依。我在诅咒那些贪官污吏腐败分子，包括你们衡阳那些狗公检法，不得好死。我相信主为我们做主，我相信党和国家为我们做主，因为党和国家给老百姓，希望老百姓好，希望老百姓走上富裕之路、幸福之路，而核心价值观不是也是这么写的吗？我想一下，你们什么时候给我们一个交代？意思说白了嘛，什么时候可以结案？我想提出以上的问题，希望你们书面的给我们一个回复。我反复打了很多个电话，说5个工作日，很久了，我到现在一个字也没看到，任何回复也没有。我希望得到你们一个回复，什么时候可以结案？如果说你们一意孤行，觉得好像你们那个天高皇帝远，你觉得北京管不了你们是吗？我们祖国境内我们有97万的海汇投资人，我们相信正义，相信公平，相信中国的司法公正。如果说你们那个劲儿一意的肆意妄为的时候，不好意思，那我们只有在你们的衡阳那个境里去讨说法。我们说到做到，不是威胁，我们可能做出过激的行为，我不是威胁，我是通知你们。如果是短期内不处理的话，我们是一定会到你们那个地方去讨说法。如果说你们说觉得你们那个衡阳公安有权利可以动用什么特警呢？没关系，我们在当地会申请警察跟我们一起去，我们用警车开道，我看看你们有多少可以拦住这些老百姓正义的呼声，对吧？还有我补充一点，就是说你们发个狗屁公告支持起，请了众多的水军去拴着老百姓的发的声，老百姓发的声按照国家法律，就是说合情合理合法合规，它是可以发生的。我们可以通过抖音平台去发声，那为什么你们要拴我们，不停的拴我们的视频，删我们的评论，包括你们的那什么那衡阳那什么公众号里面使劲的删，使劲的请些水军的攻击咱们的老百姓发声，啥意思啊？说啊，这我也查过你们的 IP， 那些水军的 IP 地都是你们湖南的 IP 值，或者是你们的什么长沙警官学校就请着这学生当水军，岂有此理！现在穿上警服的警察都是一帮混蛋狗，还请这帮学生，这学生对社会的认知就是被你们这些抹黑的。说我给你引用一句你们那个最不要脸的评论，你们的水军攻击老百姓怎么说的？国家给予我们的权利收割老百姓，你们老百姓有本事拿个石头砸天啊！这是原话，我跟你们说清楚，你们好好的反省一下，怎么跟我们交代，什么时候可以结案？我需要你们一个回复。上面都记清楚了吗？华委员同志。好的，您反馈的这个情况已经了解到了。那个什么时候给老百姓个交代？我需要你们不要像把这个单派给那个衡阳那个狗屁什么经侦啊公安那里去，最差你也给反映到，你既然是市长要先反映到市长去那里去，反正现在市委书记了，又往上面给我递，什么时候给我处理？10天15天，我们需要这个结果。如果说不要给我们一个说法，一个处理的结果，我们97万人
我相信我们是一定会到你们衡阳那边去讨说法，到时候我看你们能兜得住还是兜不住，我就这样通知你们，好吧？好的，已经清楚了。那请问还有其他可以帮到您的吗？没有了，你就往上面给我递，能够递到市委书记那里就递到市委这，能够往省里面给我递就给我递，我等着你们给回复。我打过很多电话了，没有给我回复，我等你们回复啊！谢谢了，谢谢你的耐心聆听。不客气的。那介绍是根据因为我的服务进行评价，感谢您的来宾，再见。请您对本次服务进行